哪儿香？什么香味儿？有没有虾味儿？有没有香味儿？虾味儿。有没有虾味儿吧？那有个虾蒸啊？这是纯野生啊。嗯，这成香了。这有虾味儿啊，就是少点儿。这算什么？这虾真有虾味儿啊，少点儿。你再往后延了吗？明天你再整点，三姐夫啊，再整点。三姐夫说不算的。明天再整点啊。你给发。不是，这家真香啊。好。行了，小火。熟了。熟了，越炒越好。啊。越炒越好。越炒越好，它香的上脑了。多少？不行，你炒的轻，炒的轻啊，还轻吗？轻，那炒的里边还水嘟嘟呢。啊，就得炒糊巴的那种。干巴的红透透那种。啊，就像这个似的呗。对，那是发白的还。啊。那红干巴的炒刷拉刷拉那种。啊。哎，就听这个炒刷拉刷拉的，它就炒了。我也尝过呗。这大姑一来了，带可悬了。带可悬了。是吧？嗯。这个时代，中央两姑娘对，人也不错。姑娘好，姑娘好，可讲话了。你儿子也不错，儿子不错。你这儿子那一个呀，你这店那一个，你看这俩姐在店里，这啥姐呀？养闺养少了，多养就好了。哎呀，听我们这同事说，这个屯子，嗯，那屯亲儿了，就算上，这家就生小子，这家就生姑娘。这家生了四个小子，那家是生了五个姑娘。完了之后，人家生那些人不要小子吗？这家就生小，那家就可什么了？可骄傲了！可骄傲了！我这生小了，你看这两年这家生小，那家穷的，娶媳妇娶不起。生姑娘那家有钱了。这时代就得生姑娘了。不是这姑娘真的吃香。不用烫的煤炭，烫的煤炭不好吃。我说这把火烧煤的就完事。嗯，对，行。这个拿走了，香的，现在这个上礼拜上礼拜，你跟我大姐夫你俩喝点。还喝点，嗓子喝一顿了吗？不要，你是得喝那谁呢？咱不吃我家。是，我大酒不来，我就不留你了。你来了，就碰上能喝酒的了，酒友。老喝也不行。大酒叫着也已经来了。哎呀，出锅了。咋样呢？你说有没有食欲？好。咋怎么弄碎了呢？没有，切的，故意切两门。那太鱼太大了。这个边上不紧张，老娘，你奶我老大呀，一伙儿一伙儿的，一伙儿一伙儿的。三姐吧，你爱我三姐，你爱我三姐的，我大姐爱我大姐吧，我爱谁呀？你就自己的，你爱桌子吗？白酒，啤酒，啤酒，不喝啤酒啊？喝点啤酒吧。不喝啤酒？没有，我不喝。不喝啤酒，就喝白酒。来吧，三姐吧。搁杯子还是？三姐吧，你来啤酒吧。喝，来。大力坐哪儿啊？你坐那边。大力这边啊。那你们俩呀？我站着。你站着行吗？我俩站着。咋不行呢？来吧，吃吧，没事。这多有意思。呵呵呵。你给这么着。对。搞这玩意儿。你分两下子，分两下。分两下。行。好，来吧，这玩意儿。哎，好了。吃吧，都吃吧。这靠这冰的水呢。没事啊，就老弟没地方了。不是，我站着，我就一个人，我站着吧。拿着鱼吧，这鱼。这鱼真好吃。是，我跟你说，我整这玩意儿，我老大、老大、老娘没少帮忙啊。你这。再说咱们是十年爱。哎，咱这都不外人去。我和你爸从他们一小干活干过一会儿。那行，你啥意思？这是牛花。吃。我吃正好，你吃。吃。咱不是鱼还有筷子，谁没筷子？有筷子，这块都有。嗯。还有碗巾。吃吧，吃。我再给他炸点好，菜不行，大豆菜辣了。啊。辣椒辣啊。